美国的亚太会计师协会在会长尤信彦的领导之下举办了第三届亚洲商业交流高尔夫球公开赛，并且针对了川普新税法，还有与这个会员们集思广益，替广大的华人企业节税以及避税。由亚太会计师协会会长，也是律师、会计师、保险规划师与理财规划师尤信彦率起开球，带领超过60名来自各行各业的精英，不止以球会友，更运动健身。用这个高尔夫球这个活动来做一个联谊，因为高尔夫球打一场球赛至少5个小时，这样大家就是培养一些友情啊，谈一些客户的事情，目的就是大家一起合作，帮忙解决客户的商业上的问题。因为我们现在客户都是国际上的一些财务上的问题或是法律上问题，所以需要不同的领域的专业人士一起合作。而迎接美国川普总统推动新版税改，华人企业与亚洲投资人如何合法避税、扩大投资获利，也是专业人士们活动中的重要话题。我们要怎么样子去跟着这个改变，怎么样子调整啊？在了解这新的改变法律以后，再怎么去帮客户做长期的规划。前瞻2018年，尤信彦也不忘提前规划，要吸引更多亚裔专家加入，扩大会务。明年会主办我们这个演讲会，这样也是带一些我们的专业知识、法律上、税务上的一些知识给我们社区们。尤其是现在这个 Trump 这个改变很多法律不只只有税法。他的房地产的一些法律有在改，遗产税东西也在改。透过高尔夫运动，结合包括律师、会计师、地产经纪与银行家等多位专业人士，尤信彦不只要团结亚裔力量，未来更要带专家走入美国主流社会。东森新闻李仲尧、叶永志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